主料，生米饭一盘，鸡蛋三个，火腿，辅料，胡萝卜一根，黄瓜一根，蒜苔一小把，青椒一个，葱，黄瓜，胡萝卜削皮，青椒，蒜苔洗干净，把各种食材切丁备用。鸡蛋里加一点盐和水，搅匀，中火炒，用筷子搅成鸡蛋粒，盛出。锅里放一勺油，气成热的时候放葱花，接着放胡萝卜，再放半勺胡椒粉，翻炒。黄瓜、火腿一起放，翻炒。再放青椒，放蒜苔，这个时候放一点维达美和两小勺盐，放鸡蛋，最后放米饭，的换中小火翻炒，防止米饭糊锅，翻炒均匀即可。烹饪技巧，做这种饭没什么技巧，用的蔬菜都是比较容易熟的，个人喜欢多放点菜的，多吃蔬菜对身体有大大的好处哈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